来，陪我喝一杯。是。王爷，祝您一生心想事成。小五，谢谢你，有你陪我，我也不算太孤单。兔子，你来了！既然来了，还不变过来？王爷，我好像有事忘做了。你怎么来了？小五说今天是你的生辰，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当然是过来帮你过生辰的。